怪兽与动物的区别是什么？还记得底下中这只变异的大鼠鼠吗？或许并不是这么简单。开幕雷击啊，直接就是罕见的动物园一日游环节，什么辛巴、吉吉国王啊、芝士雪豹啊、击剑的大象等，伴随着丽娜的内心思考：这么大的动物都可以关在动物园里饲养，那么怪兽应该也行啊。高斯直呼内行，隔空给丽娜点了个赞。伴随着鼓励组合漫步在动物园，绝景再一次出场。长得跟绝景好像啊！可不可以摸啊？哎，那里还有好多绝景啊，我们过去看看。两人看到了有位大叔在挤绝景，于是想给爱喝奶的指挥带点回去。原来这头奶绝景叫 Bingo， 另一只叫胖达。大叔想给两位现场体验挤牛奶的乐趣，于是乎由上往下。哇！绷不住了，5万吨握力，你以为？大狗直接没收住，给牛牛挤应激了。大叔说牛牛就像自己的孩子一样，只能说你孩子确实很牛。紧接着天空一声巨响，变异怪兽姆拉特王堂堂亮相。这大耳朵老奥米应该认出来，有点像超兽卢纳迪斯的意思。当然这也是完善号老师有意致敬，甚至还细说觉得这两只怪兽应该会相处得很好。但是大叔也是个硬茬啊，不想把牛牛留在这儿。古利亚人有点没辙，大古直接联络总部，宣称动物园出现大号老鼠。结果这姆拉特王眼一闭，腿一蹬，直接原地开始睡回笼觉了，给大古和哥几个整不会了。通过观察，大古看出来怪兽似乎是饿了，所以破土而出，打算在动物园里零元购，整点动物小零食什么的。此时中方也推断出了大概，但问题在于动物园还有人类呀。于是队长下令疏散动物园方圆20公里的人群，而生理队也很快到达了现场，形成日常莽夫行为，想要趁机偷袭怪兽。中方觉得好像有点道理。正要发射德克萨斯光束时，丽娜看到怪兽在哭，这里又是丽娜身上理想主义的体现。就像我在呼唤中说的，世界需要这样的理想主义，不然当需要地球的各位团结一心的时候，如果所有人都一味的继承灭杀怪兽的思想，那盖亚奥特曼的结局恐怕就是另一副绝望的画面。同时在丽娜的劝说下，指挥也觉得好像应该先选择看看再说。队长还表示击败怪兽终究是最后的手段，但底线是大老鼠不能有过激的行动。于是大家达成一致，除了星辰队员。对于怪兽，他一向都是抱着无差别先下手为强的观点，所以一直表现得非常不爽。而这种比较极端的态度也会在后面那只怪鸟的事件后发生巨大改变。总之这下轮到大叔激动了，毕竟自己的牛牛还在这儿，绝情给吓得一激灵。丽娜也被啪叽打了个脑瓜崩，很可爱。总之丽娜非常有耐心的给大叔解释了对这只怪兽的看法。但是那怪兽和这里的动物一样都是有生命的，只是它不在栅栏里面。因为它不在栅栏里，所以让人们感到害怕。可是不能因为这样，我们就有权利去伤害怪兽啊，大叔。可能会有很多人说丽娜圣母，但我想说丽娜一直都是理想主义的超级行动派，共情的思想完全不耽误人家干活儿。我会在结尾处细说。大叔也是冷静了下来。另一边，基地母子组合也开始发力了。野瑞查到这个摩拉特王，就是剧中的现实生物蘑菇拉鼠变异导致的。原因嘛，就是吃了人类之前在地下丢弃的废弃物，果然又是人类创造出来的。而这种鼠主也是夜猫子，白天睡大觉，晚上熬通宵的那种。因此队长下达了备战命令。动物园这边山本大叔留下了牛奶作为给队员们的道歉，毕竟是爱动物的山本大叔冷静下来之后也能共情丽娜的思想，大伙便其乐融融的享受香喷喷的牛奶。尤其是指挥，显然是乐在其中。但星辰从下了飞燕号就一直垮着个小猫脸，一心只想干怪兽。怪兽和动物两者的区别到底在哪里？就是大小不同吗？光是它的巨大就足以使人们害怕，并会引起社会秩序的混乱。就是因为怪兽巨大。这些话也同样让大古有了一些新的思考，尤其是丽娜接下来的一番话，更是点明了这集的核心思想。我不知道是不是我错了，但是是我们人类害得它变那么大的，再巨大也是动物，巨大的动物也有它生存的权利。随着黑夜降临，苏醒了，猎杀时刻，摩拉特王终于开始了他的捕猎行动。大叔更是莽飞了，直接化身老年闰土，第6个叉子就冲了上去，妄图复刻闰土与茶。王牌组合想利用2号小燕子分散怪兽的注意力，结果没想到摩拉特王2只耳朵竖起来，一个10万伏特给小燕子完成了每日一坠任务。正当千钧一发之际，坠机的大古打晕了星辰之后，再次开启了机内变身的壮举。
紧接着就是非常涩涩的镜头，看得我面红耳赤啊。掩护德拉姆车成功撤退之后，迪迦直接启动自动超级变换形态，这下是真的一开始就用红色形态作战了，并妄图 cosplay 贝爷，意图生擒小老鼠。但莫拉特王也不是吃素的，一发10万伏特又给迪迦电的有点麻，一时没缓过来。叔叔一看没劲，溜了，于是再次将目光投向动物园的小动物们。牛牛直接吓傻了，你不要过来呀！迪迦见状直接化身子下飞扑过去，别吃，小孩子家别看。紧接着一个迪迦倒把垂杨柳给莫拉特王抡了回去，但叔叔也是饿急眼了，继续使出10万伏特。这回迪迦机灵了，祭出奥特屏障完美化解，随后真与再配利奥光线结束游戏。但此时叔叔似乎表现出了动物本能的害怕之意，丽娜也及时叫住迪迦，见状迪迦光速变招，双手一拍解锁新技能细胞转化光束。这是迪迦南宫问雅形态，伴随着迪迦消耗巨大能量的一招，这场原本可能要化为悲剧的来自于人类创造的大鼠鼠终于恢复了其本来的样貌，迪迦也是力竭了，但看到老婆挺开心的，总算也是不亏了。而第二天在农场重新变为动物的蘑菇拉鼠与一直想拯救他的丽娜似乎有着天然的亲近。前方又一个传世经典，我的头痛死了，你呢？我快累倒了，我们又打了一仗啊！又掉了一架飞机，这是第几架了啊？已经数不清了。南崩官方吐槽说是，但即便如此，对怪兽抱有相当大敌意的星辰还是对这个叔叔不太喜欢。但奈何在这一家三口的甜蜜攻势之下，还是选择了屈服。本性善良的山本大叔也决定接受这个叔叔，并且在丽娜的建议下取名为小莫拉，甚至还有牛奶喝啊！虽然不确定他是不是觉得牛肉更香，但好在是个完美的结局嘛啊！至少对于某2位王牌驾驶员来讲，故事才刚开始。金城是大谷是，你们2个还有工作要做啊！维亚号修好以后再归队，听见了吗？就知道天哪！回顾第30集《怪兽动物园》，这集提到的怪兽生存的权利，其实翻译过来就是盖亚奥特曼。是的，事实上这集很多问题都可以看到盖亚思维的雏形，就比如星辰的先下手为强以及怪兽消灭理论。如果大家都这么认为的话，那么显然盖亚最后一集就不可能叫奥特曼之星是地球了，而是佐格星家是地球。毕竟盖亚中最后人们能够翻盘，最大的原因就是有人能够站在怪兽的角度去思考怪兽的一切行为与立场，而不是一味的灭杀。这也是我一直说丽娜不是圣母的原因。丽娜其实严格来说应该叫果敢行动派的理想主义者，对于威胁到地球的外来者，她一直都是冲在最前线的。只有面对地球内部的矛盾之时，她才会想在无法挽回之前尽量避免。但真到了不得不战斗的时候，丽娜其实也从来没有掉过链子。毕竟就算想和闪电人共存，但也不影响丽娜执行任务。具象化的讲，丽娜就是典型的顶尖学霸思维。啥意思呢？就是明明每次都是年级第1、第2的优秀，但即便如此，面对自己做错的题目，或者虽然选对，但是依然有疑惑甚至是懵的题目，这种潜藏的隐患，丽娜会直接面对它，而不是自欺欺人。这也是我说丽娜绝非圣母的原因啊！保护人类是必要的，但是思考其中的门道也是必须的。尤其是特摄片，本身就是把现实一些人类无法抵挡的天灾或者是不可逆的超级污染具象化的奥特曼作品中，最典型和成熟的依然是盖亚中的破灭招来体一般。如果不节制的杀戮怪兽，总有一天会招惹到人类自己无法抗衡的存在。最终战胜破灭招来体，还是要靠地球所有怪兽的力量。试想一下，如果盖亚中很多地球本土的怪兽因为人类的活动出来而降下惩罚之时，所有人都想着放弃思考，即刻灭杀就行，那么结局或许真的变成地球是佐格之星了。更别提前期还有人龙这种超模的本土怪兽。如果不是因为风水师姐姐的劝说，主动放弃进攻的话，那时的盖亚是完全打不过的。要是放在盖亚片场，估计丽娜就是妥妥的 MVP 了。而且这集和28集呼唤其实是有些异曲同工之妙的，区别在于闪电人与人类的矛盾已经到了不可调和的地步，但这集却将冲突具象化到一个个体，因此就发生了一个神奇的事，那就是相似的情境下得出了不一样的结论。即闪电人篇章可能更多人站在人类的角度，但这集的很多观众，尤其是论坛的剧评，其实都是倾向于莫拉特王一些。究其原因，就是这集的怪兽终究在剧中是可控的，或者说能够被迪迦所解决掉。毕竟站在人类的角度，或许只有在可控范围内的生物才会让人安心。这集最后也是给出了一个圆满的解决方案，但我们都知道，这种宛如上帝般的伟力只存在于剧中，但其实这并不重要。重要的是导演原田昌树想借这个事儿引导
我们去思考，并在小孩子心中种下一个善良的种子，这就足够了。毕竟所谓美好的道德、同理心、三观等，就是建立在一点一滴的正向思考中逐渐凝聚出来的优良品质。点赞关注，下集将是迪迦中比较掉散的一集，我们迪迦下集再见喽。